天天练习，淘汰的比如什么小时候都学过国画啊、素描啊，然后毛笔字啊，人都不适合我，就没学了，没继续了。因为你在哪里，原来就住在我心底，陪伴着我呼吸。有多远的距离，我表达爱的方式闻不到你气息，谁知道你背影这么长，回头就看到你。喜欢你，白云缠绕着蓝天。如果不能够永远走，无聊中带着有趣，挺好的。也至少给我们怀念的勇气，拥抱的权利，好让你明白我心动的痕迹。